来自纽约的年轻实验戏剧导演伍子飞日前在洛杉矶举办新闻发布会，将他首创的最新戏剧概念《城市寂寞剧场》介绍给美国西岸的戏剧爱好者，也和大家分享了对这种新演出形式的尝试。城市寂寞剧场是伍子飞导演最新一系列作品中提出的一个新概念。这一系列作品由 Stage Eye 推出制作，包括《寻路》《相遇》《即是离别》《有所念》等等，今年在纽约进行公演。城市寂寞剧场的演出不在任何一座传统意义的剧场里进行，而让观众和演员一起穿梭在城市中间，把整座城市都变成表演的舞台。表演散落在街头、咖啡馆、地铁站、公园、公寓大楼等等不同的空间中，表演以整座城市为背景。然而，不同于一般的街头表演，每一出戏都是由许许多多一对一演出组成的，每一场都是由一个演员专门为一个观众表演。强互动性的表演让观众可以零距离地感受故事中动人的场景，甚至在他们和演员之间的互动还会影响故事的走向。他不在任何一座剧场里演出，然后他的一个演员只单独的为一个观众来表演，他可能是在这个城市的任何一个角落里，他跟传统的剧场应该说是非常非常不一样。我们的演出是非常互动性的，所以我们的演出可能并没有一个，就是我们会有一个剧本，但是会现场的根据观众的反应有很多很多的版本，你可能看到的永远是其中一个版本。伍子飞表示，20世纪以来，真正属于剧场的戏剧一直受到电影、电视等更易于传播的戏剧形式的冲击。然而，人们也逐渐意识到，观看现场演出时，观众的体验是与观看屏幕上的表演完全不同的。一方面，现场演出中观众所能看到的、感受到的，不只有眼前单一角度的画面和声音，他们可以用所有的感官来感受周围的各种信息。另一方面，现场演出中观众可以和演员有真实的交流互动，这是通过镜头和屏幕很难实现的。当我在研究环境戏剧和互动式剧场的时候，我们忽然就是有这样一个想法，想要去把整个剧场变得无边无垠，从布莱希特所说的拆掉第四堵墙，到整个把整个剧场拆除，把生活带入城市，带入艺术中来。伍子飞导演还现场即兴演绎了一段街头偶遇，展示了非凡的表演功力和互动式交流的魅力。凤凰卫视钱立涛，洛杉矶报道。